打方向和过路面不平的时候有这种异响，一般都是这几个脚头产生的异响，大家可以收藏起来，防止以后用到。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有一台现代名图，这台车在过路面不平或者打方向的时候，底盘有异响。其实这个故障很简单，等下我们就去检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的问题。就是这台16年出厂的现代名图，等下我们打方向和试车看一下有没有异响。现在我们打方向，大家注意听。在打方向的时候是有异响了。现在我们再开车过路面不平看一下，在过路面不平的时候异响是很明显的。等下我们就把车升起来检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已经是把车给升起来了。经过我们仔细检查以后，发现是这个左前轮的平衡杆脚头产生了异响。等下我们先把这个平衡杆脚头给拆下来，再给大家说一下产生异响的原因。现在平衡杆脚头我们已经是拆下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平衡杆下面这个脚头，里面都是可以随便的摆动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平衡杆另外的脚头，我们用手扳一下看能不能扳得动。现在我们用手是扳不动了，应该是里面接油卡住了，所以我们在过路面不平或者打方向的时候，脚头里面就会摩擦产生了异响。所以当我们车有这种异响的时候，一定要检查这个平衡杆脚头，还有下摆臂脚头和方向机外脚头，这些脚头接油卡住了以后就会产生这种异响。所以有这种异响，大家一定要注意检查这些地方。现在新的平衡杆脚头我们已经是拿回来了，等下我们就把它安装回去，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。平衡杆脚头安装好以后，现在我们来试车看一下还有没有响声。我们在过路面不平或者打方向的时候已经是没有异响，说明故障已经排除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